过去我曾经在教育部服务，没想到今天呢，我要沦落到在维尼的这一端，为我自己的工作权抗争。在此呢，我有三点要问我们的教育部，教育部长吴思华。请问第一问，您对高教改革的理念是什么？你对高教改革的具体做法是什么？在你上任之后，你对高教改革到底有哪些正向的贡献？你对高教的愿景又是什么？你能够具体的阐明吗？除了躲在办公室里面打造那些空泛的口号，制造自己的政经，帮我们的市长骗选票之外，有种走出教育部，聆听教师的心声吗？了解我们现在的高教环境有多么的扭曲吗？实际拿出教育的高教的教解决对策吧，不要再躲在你的办公室里面。第二问，教育部，请问你继续要纵容各大学侵害教育工作权还要多久？请问教育部吴部长，请问高教的体制是什么样的高教体制，使得大专院校躲在教育大学法的后面，自意定了一些不合理的限期升等及教师评鉴规定？请问大学法的精神何在？大学教育的精神何在？你能够具体说明吗？大学法的精神是让各大专院校不合理的侵犯教师工作权的利器吗？什么样的高教体制使大学教授们为了要升等及保住工作权，必须像个奴才一样对学校各项不合理的规定唯唯诺诺，弄得整个学校文化及环境工作环境草木皆兵，让大学教授们无法正常的专心于教学研究服务，而受到这些不合理的制度与规定的骚扰？第三问，请问鹰派飞鸟能吃吗？各大专院校可悲又可笑的量化教师评鉴指标，要老师们量产 paper， 量产学术论文，成为西方学术霸权的代工厂，又要负责招生当导师募款兼行政产权合作。请问吴思华部长，您可曾经看过你底下的公私立大学校长，这些教育部高官们，曾任公私立大学校长的这些教育部高官们，林思林次长，然后吴青山署长们，他们的升等著作，他们的学术生活，你曾经了解过吗？他们的升等著作怎么产生的？请去起底吧。他们的生等，他们挨够了吗？你自己挨够了吗？你要老师们跟你陪你一起挨吗？用这些 stupid Chinese index SCI SCI TSCI TSCI 来绑老师们的，来评量量化老师们的教师的工作表现，让老师们忙着收集点数才能够换取他们的工作生存钱，这合理吗？让这些高级知识分子走上街头，这合理吗？我们学校是一个非常有历史的学校，今天我们站出来非常的痛心，是因为学校不断的有人破坏校誉，学校高层不断的有人破坏校誉。我以下从三个方面来讲。第一个，教师评鉴没有问题，学校的老师兢兢业业，都非常努力于教学研究，但是我们的学校教师评鉴跟其他学校很多学校一样出了问题，问题在哪边？我举一个例子就好，学校的教师评鉴满分是100分，校长的加分既然无上限，没有上限，我们今年刚实施的新制的教师评鉴，在没有加分之前，大概有七。加分无上限，这种教师评鉴，请问合不合理，公不公平？大家看一看。教师评鉴已经成了教育部所谓大学自治底下真面目，是大学专制。我们要求回归大学教授自治。
大家好，我先简单的说明一下，高院老师因为今天没有办法来哦，高院的吴老师他写了一份声明稿，那我将他简单整理成大概四点的部分哦。那第一点是他说学校老师为了满足评鉴无心研究跟教学，为了评鉴点数积极营四处争取，花时间做许多跟教学无关的事情，甚至老师觉得说做研究的人是校内没有用的人，只有招生的人才是有用的。第二点，私校董事担任校内副校长及主秘，权力过大，滥用职权，甚至对老师施压，阻碍教师正常升迁，在开会的时候甚至要公开，甚至可能会公开辱骂老师，而老师为了家计只好忍气吞声。第三点，强迫老师的招生名额，就是要求老师要一定的招生名额，要求从三四月起的时候就要求老师要去独招，一个星期一个学生，没有达标的老师就要来学校检讨。那第四点其实也是跟招生有关，为了要求招生，叫老师说应该要去免费的接送学生到高中职免费的教学，还要自掏腰包买礼物送给高中职的主任跟老师哦。那我们可以，他说老师到高中职免费教学要花自己的时间，挤压到自己正常的备课时间，还要放着校内已经招进的学生不管，让学生觉得是被学校利用来缴学费的人头，教学品质根本就是严重的低落。所以他其实希望能够呼吁教育部不能够再沉默，当高教问题严重到这个地步，不仅国家的未来堪虑，甚至有可能一败涂地，教育部应该要有所动作，要去主动来彻查这一些有问题的私校，要来倾听老师的心声哦。那升等办法公开透明，保障老师的学术跟工作权。我想这是简单的高院老师四点的诉求，他的声明。我想刚刚秘书长已经讲过了，实际上我们不止去年七月份的时候来到教育部，高教工会这三年来，我们针对类似这样子的问题，我们揭露私校有问题的个案，我们谈高教现在真正的政策在哪里，我们实际上已经开过超过十场的记者会，我们甚至来到教育部也已经超过十次这样子的次数，没有一次我们得到教育部给我们一个明确的答复，没有一次我们见到部长，从蒋伟宁时代到现在的吴思华时代，部长从来不愿意出来倾听老师的声音，从来不愿意出来倾听学生的声音，即便今天有非常多的老师是远从南部上来，甚至之前永达高凤的老师是远从刚上来，我们的教育部完全都是放着躲在里面，完全不愿意出来。那我觉得我们对教育部这样的态度其实感到非常的遗憾。我们看到说今天不管是高院刚刚吴老师他的这个心声，跟刚刚众多私校老师出来表达他们学校的问题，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说，其实现在高教最核心的关键问题就是在于我们的高教公共资源是不断的萎缩，我们的政府不愿意投注任何的公共资源在高教上面，甚至放任学校的神识比是不断的恶化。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可以看到高教崩毁的现象很明显，就是老师的工作权不保，但是学生的受教权有因此而受到保障吗？学校一间一间的倒，老师一间一间的被逼退离开学校，老师不断的要到高中去进行招生，这样真的有让学生的教学品质提升吗？并没有。在教育资源不断的减少情况之下，学校为了要减少人事成本逼退教师，学校为了要能够增加教育资源，只好从学生身上开刀，不断的在想着怎么设法去让学生调涨他的学费，导致学生缴了越来越多的学费，但是他的受教品质完全没有受到保障。评鉴白招生的问题呢？评鉴绑招生绑产学的问题该怎么办？评鉴哈，我跟各位提哈，无能嘛哈。大学老师哈，我想你本身也是大学老师哈，教学研究服务啊，所以还是要做。那你说这个招生啊，我们是建议在评鉴里面，你们发了一个文，我先讲一下，你们发了一个文，你要不要我回应嘛？我先回应完我的那个这样子哈，因为其实你这个学校好不好？我觉得老师是学校的一份子哈，比如说系里面有什么特色，让老师来讲当然最好，行政人员他也根本不知道嘛。那我觉得老师如果参与招生宣导哈，其实反而是那跟评鉴有关，不是讲他应该做嘛？现在放过评鉴哈，我们希望把它列为加分的条件，加分分数不够就被裁员，还不是一样？对啊，分数不够了，分数不够就学院就是过20%要裁员，分数对，看看这个我懂了，台北海院我很清楚哈，看看就是大家看看，因为现在都还没有结果出来，你只是讲说一直，我也问过，我也问过，在那里不是这个哈。各位，我建议你要听听看整体的声音。你说不会过，我问学校，学校说
这个你只要按照学校的规定都过，那其他的是加分的，加分就不问学校、啊。我当然要问学校跟问老师啊。没有问老师，你什么时候问过老师？你们有问过学校吗？你们没有问过啊，你也是一面的意见嘛，所以我建议。我们是工会，你们是政府。对啊，所以我两边的我都问过啊。你有问过老师吗？我问他，我也没有问过。你看看这边我做的，你看看，我今天带了50份这个奖品都在这里。你们发了一个文啊，我没有过。教育部发了一个文。说评鉴如果是招生跟产学，教育部呢不予认可，将来呢会扣补助款。有没有一个学校因为这样被扣补助款？我真的没有过哎、欸，没有。但是很多学校都评鉴榜招生跟产学呢，你发那个文是发假的吗？因为你也在学校，我们现在技职师正在推广产学合作，他不应该榜评鉴吗？台科大。都学生给我评语，大学我们都希望他能够加分。我们当然应该鼓励他，我没有反对，但是他不应该被绑架。我每一个学生都有，把老师的工作之后，我们仔细的请各位呢来参与。你看看，真的实在是细节哈，其实一下子没有八节就各位可能只是从那个。比较片段的资讯了哈，那各学校的老师，林聪明97年就说不要加产学，哦，产学我跟各位提到，教育部其实是正在推广产学，这你们自己发了一个文嘛，说评鉴绑产学跟招生是不合理嘛，所以你们如果说有学校是这样，你们要扣他补助款，这是你们自己发的文嘛，那现在很多学校都是这样，你要怎么处理嘛？不要睁眼说瞎话好不好？渎职嘛。失效门神啦、啊欸，这个就是干掉老师的方法。是不是要准备去哪个失效工作啦？来，是不是啊？失效，很多有时候的二村教授当门神的，社会上大众已经觉得非常不合理，特别是技职学校，还有教育部官员当门神的，你们要不要处理？哎、欸，不要。各位不要无限延伸啊，这样讲不完、啊。无限延伸都出乱、啊、教育乱象，教育乱象啊，都不处理啊。好，各位几个指教的哈，我们都会列入考虑。